那接下来我们来讲牡蛎哦，那个鹅啊，哦，那一般来就是牡蛎，它的比较正式的名字是牡蛎，然后其实就是那个生蚝，是一模一样的，也是一样，就是它也是可以养大，然后只是说我们比较小的时候，我们把它抓来吃，就是生蚝，就是生蚝，其实种类是几乎是一样的，但是养的方式不一样，因为就好像它这边我刚刚那个林老师也讲的，有这句话嘛，我不知道，但是这一句话不管是谁说的啦，哦，这个我不是专家，我不知道。然后，但是这个就很贴切，它就是这个生长的方式啊，它是所有的这个鹅啊会粘在一起长，然后长成一坨这样子。啊，那你不管它就越长越大，越粘在一起。但是你说养生蚝就不能这样，你是单个科苗去养，啊，就是它会有不同的养的方式。然后在我们当地就是叫鹅啊，哦，那个企鹅啊还是什么，就是类似这样。然后早期呢，其实渔民他们那个鹅啊是叫吉亚雷，吉亚鹅，所以吉亚鹅就插吉亚，就是插那个竹子，竹子上面呢就夹2块那个壳壳。然后夹壳壳之后，它就是趁那个退潮的时候就把这样有没有就把它插在那个潮汐的那个插满了潮汐的，然后涨潮了之后就淹过，它就开始如果有颗苗的话，聚集在这个上面，它就开始长。然后其实也蛮有趣的，就是它那个地方七股哪里来的竹子啊？那海边其实很少竹子啊，你应该没看过海边有竹子，那竹子哪边来的？然后其实这个讲的插话一下，就是有人因为竹子的需求，那些竹子很多从善化那边，就是曾文溪的中上游那边，然后他们在那边砍竹子，然后他们也是砍了竹子之后呢，就绑在一起绑竹筏，他们叫绑地啊，就是从那个中上游呢，就等那个涨潮来的时候呢。然后就顺着把那个竹子呢，顺着那个流水，一点慢慢放到曾文溪的河口。所以它其实有时候那个放要放好几天，因为它那个其实涨退潮一直到中上游的时候，它那个潮汐不是那么的明显，它的水量也不是那么的稳定，所以它必须要靠水量很大的时候，它就今天就多运一点，明天再多运一点这样子。所以它的吃喝拉撒睡都是在那个竹筏上面。然后就运着那个竹子放到那个曾文溪口的时候，然后那些渔民才去那个溪口去跟他买竹子，啊，所以其实基本上它也算是无本生意了，就是花点劳力，然后所以也是因为用这样的方式，你在那个渔村会看到很多的竹子来用这个东西，所以。其实这张幻灯片应该是在前面，就是在那个控制流水的时候，啊，就那个潮汐，就是整个潮汐。它整个潮汐呢，它是真正准确的是每一个循环就是12个小时12分，12个小时12分钟。然后它其实并不是每一个潮汐，所以我刚才有说，并不是每一个潮汐它涨退潮都是一样的水量。然后最极端的是这两种方式，就是月亮跟太阳在同一个轴线的时候，它的大潮会是最高的。那如果那时候我们遇到的是低潮的时候呢，他们就会叫耷拉，就是它的低潮会特别的彻底，就是整个都干掉。所以如果说我们那时候是在这个时候遇到低潮，啊，它那个当地就叫耷拉，就表示它的水会流到很干，因为它会很低。那如果是这样的月亮跟这个，就是在上弦月或下弦月的时候呢，其实它的高潮跟低潮的那个程度不会太明显，就是有高潮低潮，但是它其实所谓的低潮，它还是水还是很多，所以他们必须要很了解，因为你不要说那个在那种这样的状况下面低潮来的时候，那个你要去插班长那个插那个皮亚尔有没有？那就没有地方让你插，因为那时候的水流，即便是退潮，那水还是很高，所以你就知道说，其实，在整个过程当中，这个潮汐
对渔民的重要性非常重要，你要一定要看得很准，然后你要知道说，哎，这个打扰来的时候呢，我要开始要去插我那个鹅啊的时候，有没有？那我可能在这个高潮的时候，它还是高潮的时候，我就开始要在岸边准备我所有的器械，我都要准备好，因为其实你真正看到它从，比如说我是这个打扰的时候，我要开始作业，就是它是最低推到最低，对不对？我是在这边的时候开始退的时候，它刚开始退的时候，你还是没办法作业哦。你要大概在推到一半的时候，你才可以开始作业，对不对？然后推到最退的时候，最底的时候，那时候作业最方便。可是退到一退到最底，它水又开始涨，所以你真正可以作业的时间大概就在这5、6个小时之间。所以你必须要那个算得很准哦。你如果不是打扰的时候，是其他那种像这样的高低潮的时候，其实你没办法作业。所以你必须所以他们会发展出很多那种熟练。啊，我今天就举这个叫做春波 A 涨，秋 A 涨这样子。然后就是说，其实波跟 A 涨刚好都是下午的意思，就是说春天跟秋天它是下午的时候它是会比较退，会有那个大潮，或那个大潮会来。那冬天的大潮大概就早上会来，所以他们会有一些还蛮有趣的，所以就是很简单。然后你记了之后，你就会知道说，潮汐的变化是什么。然后我们刚才在说那个差吉亚尔的时候，你想想看，那时候还没有那个所谓卫星定位的时候啊，会不会有纷争？会啊，那个公共水域里面，你先插，然后是你的，对不对？通常你先插，后面的来插，那个就是他尽量不会去跟越界啊，就不会那个挑起这个纷争。可是其实你要想想看，这么多渔民都在插，而且一定是那个最方便插、最好插，或者是那个鹅仔仔最容易着床的地方，就会插满。然后插满的时候，有时候就还是会有一些分界啊，因为有些人还是会有点小心眼的，就把你的移过去一点，或者是我这边给你插过去这样子。那怎么办？他一定就有纠纷，那纠纷来怎么办？然后就好像我刚才跟你说，这就是人一定会遇到纠纷，那遇到纠纷就会有一套文化或者制度评判，然后就会有那个长老去做那个做评定的工作。那怎么样评定？你要有一套说法，那叫期待来评定纠纷。期待就是这个东西叫什么？藤壶。这个藤壶哦，真的是很奇怪一个生物，它粘上去哦，你要把它挖下来很难挖下来，你要去作假很难，那比那个印章还好用。所以你看看，你如果新插进去的东西，它不会长热。你要插了大概一两个礼拜、几个月，它就会长出来，然后长出来就粘上去，你也没办法作假，你也不能说我拿一个新的藤壶把它粘上去，粘不上去，它就要自己长出来。所以这个就可以作为一个评定纠纷的方式。比如说你说，你先插还是我先插？那你把你的那个，因为每一个人那个都认得出来，我自己做的那个组织我认得出来。长什么样？对，好，你就把你的竹子拿过来，我就拿给长老去评断。那长老就评说，对啊，那个你上面那个期待就已经长了这么多，有没有长得比较大？那一定就是你先插的，对，就还蛮有趣的。然后更好玩的是，有些人还会实战，有些人会实战，就他去其他地方找那个插了很久的竹子，然后去收集那个，然后去插在他自己的那个。人家那个长法还是有办法评，因为其实我们是看不出来的。他说，其实有经验的他还是看得出来，因为不同的地方，因为它的水质、水量不一样，其实它那个藤壶长的形状跟颜色不一样，所以他可以评判，就是说，你这个好像不是这边同一个区块长出来，因为他可以从附近区块拿出来看它那个藤壶长的样子，对，那长得不一样，就比方说，你这个是作假的，所以他还是可以评定纠纷。就是说，你比较新来的，这是后来的，你不应该站人家的位置，是你的对，就是有一个评定的一个方式。可是后来其实他就来了那个比较新的，就是那种养科的手法，就没有用那个吉亚，因为吉亚你看那个样子，因为那个竹竿其实你不能放太长，因为太长其实有那个力矩就很大，
它潮汐来的时候很容易会倒，所以你就要短短的，那短短的附身的那个东西相对就比较少。所以后来他们就发展出那种用绳子去绑，绳子去绑那个鹅的那个着床的那个壳，然后所以就发展出这张照片。其实我们就回来看这张照片，其实这个是一种养鸽的方式，这边也是一种养鸽的方式，但这边也是一种，主要有3种。那这一种呢，养鸽的方式呢叫捕培啊，他就把它，你看，他就绑成像一个竹筏一样，然后其实它下面是浮起来的。通常其实在这个地方是不应该有这个东西出现的，捕培啊出现。这种捕培啊通常都会在那个比较外海、水深的地方才会出现，因为它下面会绑着浮筒，就是那个人家说现在是很破坏环保的一个方式，因为保利龙，它就用保利龙，它绑在这边，然后等到它整个都腐朽了，然后就把它丢在海边就不管了，所以造成很大一个问题。但是这个叫捕培啊，那捕培啊就是它把那个鹅啊呢，它就吊在这下面，然后它就随着涨退潮，它就永远都是在水面下，有没有？它涨的时候也是在水面下，退的时候也是在水面下，所以它一直都在生长，所以它生长速度是三种方式里面，鹅啊是长得最快的，非常的快。然后通常他们都那个渔民都叫这个叫做起料鸡啊，饲料鸡啊，像那个养鸡是饲料鸡，一直灌它饲料吃这样子。那是最好吃的，还是不会？不会，就不好吃，因为它长得很快，就产量最大的。然后这个是德北呢，它把它平画在上面，平画在上面，你就会看到它其实是平画，好像一个网子一样，但是那个鹅的那看上就连在那个线上面，那叫德北。然后这种呢，因为你看它退潮的时候，它是不是就完全没有了？而且它一退就几乎就没有，就露出来。然后涨潮的时候，它才掩盖住。所以其实这种生的方式是最好的。但是渔民就会说，这种是比较像那种放松给有没有？因为其实你所有的生物都是这样，它有的时候一阵子涨，一阵子就会让它休息，所以它的肉质是最细腻的，最硬的。然后另外一个卡培就是类似像这样子，但是它是垂下去的，然后垂下去，所以它退潮的时候，它有些部分，它其实也是那个潮水还是会进得到。因为我们刚才不是说它打捞或者是修捞的时候，尤其是它那个涨退潮不是那么明显的，其实它虽然是退潮，它那水还是在里面，所以它那个生长速度大概是在就介于中间。所以在目前为止，这3个他们比较重要的那个养殖的那个方式。然后这个就挂那个科苗，就是其实你那个剥鹅啊剥完之后，它剩下那个壳。那个鹅啊，它其实有2片壳，一片会比较深，它比较凹；一片是比较平。然后我们在访问的时候，他们一直说那个比较深的那个凹的那个，他们叫做德卡左边的壳。我也不知道它那个左右是怎么分的，因为那个鹅啊翻过来左边右边不是都相对，但是他们就说那个是左边的，我不知道可能是在挖科的时候吧。对，那个挖呢，右手挖，所以他这边对左边拿，所以那个是拿到这个，所以这边他就可能啦，我只是猜想，人家德卡，然后他们都会用德卡去做它那个鹅苗的那个种壳，因为为什么？因为鹅苗呢，科苗它是附着的，它是在水里面，然后你那个科苗就附着在任何跟壳没有，你再丢一个皮鞋下去，它都可能附着在皮鞋上。但是他会看他那个最好的附着度，然后这是他们长久以来累积，就是说大概是科苗附着在壳上面最好的附着度，所以他们就会把那个整理，他们剥完那个牡蛎之后，就会留下比较好的、比较完整的壳就留下来，然后留下来晒干之后呢，这个出现就变得比较白，然后很漂亮的壳之后呢，然后呢就会把它绑成那个科苗的串，一串一串的科苗。
然后他们先打洞，打洞完之后，你看这绳子就很长，大概3公尺，然后就一个这样绑起来，这样一串。然后最后呢，绑完之后呢，他还是继续在那个等那个要那个放养的时候呢，就先把它披在那个路边。所以你们在路边都会看到这样子，常常这样很大一排，然后都是那个线，你知道吗？那是他们要做那个养科的科苗，附着科床。然后你们呢，其实在我们在做那个访谈的时候，你会比如说在布袋，就会说说他们在布袋的时候，他们就会说，因为科其实每个地方的科，你只要放科下去，那个科床下去，它其实就会架栽就会上去了，就是它那个科苗就会附着在上面，就可以开始长。然后呢，架栽在上面的时候呢，其实那个渔民他们那个刚开始放进去的时候他要很注意的去看，然后去看，就是他其实会去看那个鹅啊，那个壳上面刚放上去的时候，他就会看，他会那个固定1-2个礼拜，他去他放养的那个地方，把那个苗他会先放养，就不要放很多，然后拉起来看，你会看到在那个壳上面它在那个阳光反射的时候，你会看到它上面会有很小的结晶，这个我就没照到，很小的结晶，因为平整的壳子上面会有很小的结晶，像那小盐粒附着在上面一样，那个就是科苗。那一有科苗，他要赶快把所有的那个科，那个他绑好那个就要放进去，因为那科苗已经来了，不要放上去。然后通常他们还是一样，就是说会有那个比较好的科苗。然后比如说像9月到11月，那时候他们那个抗病性，他们觉得这些都是经验值啦。就目前我问到大家就觉得，比如说有那个偷底公栽，他们会觉得最好的，就是最好的那个栽，就是当那时候，所以在那个种壳那个，尤其是在那个潮流好的地方，就会有很多的那个科苗，他们就赶快放在那边附着，然后附着完了之后，才把那个科苗收起来，放在他们自己的那个位置，那个科架的位置上面去生长。就是说，你要去先看它那个着虫的状况。然后其实我们在访问的时候就很好玩，它其实你到布袋、到七股，或者每一个都有河口的地方，有那个养科的地方，都会说我跟你讲，我们现在鹅是全台湾上好吃，然后全台湾所有的那科鹅栽啊拢是对人家出名。比如说我们所有那个鹅科苗啊，所以我常常会有人跟我说，你知道吗？全台湾的那个科那个种苗。科的种苗是从布袋那边来的，像我有一个同事就跟我说，他在做那个田野调查，也是渔民就跟他说，全台湾那个种苗都是从科布袋那边，然后我就跟他说，其实不是啊，那个科的种苗没有特别哪个地方特别好，那七股也是一样，所以我在七股也是很多人就跟我说，我跟你说，全台湾那个种苗大部分都从我们七股这边出去的，因为其实他把那个科放下去之后，他不是会附着之后，其实他就可以卖，有些渔民就可以卖，他就专门卖那个科的种，所以科的种苗不用钱，那不用钱的，就去放着。你只要放，你只要那个，比如说他那个绑好之后，他那个壳也是免费的，那个绳子也没多少钱，对不对？然后绑一条，它的成本就是绑一条那个大概钱，要人工来绑，大概一条这样大概1块钱。所以它其实成本就大概是1块钱，就是那人工最贵，你看绑那条1块钱，所以他只要把它放在那个里面，放在那个有那个科苗，他只要一附着上去一看到有附着，那就是钱了。他现在一条原本绑一样一条是1块，他现在可能一条就可以卖到6块或7块，所以利润还不错，有没有6倍或7倍的？所以这个壳都是重复在用的。对，它可以重复在用。所以把它钻洞之后附着上去。它就会长一坨，你看，比如说那这样绑一串有没有？然后10片，然后最后你收成它绑起来一大，它是一串，这么大一坨。但是另外再长更多的壳。对，它另外它就每一个附着在那个上面的苗，它就另外再长一个，所以它就一直长，然后长很多就一坨，所以一个壳就一坨。所以它那个羽毛一看，它比如说这10片，它每一个
上面就可能有好几十几颗小结晶，那时候就可以卖了，因为它原本那一条是1块钱，对吧？它就可以卖6块或7块，所以它其实那个利润是很好的，你知道，它就不用再去养科啊还是什么的，有没有？它那个利润就很好，所以有些人专门是卖这个耳宅啊，他就一有他就捞起来，他就看你要不要，你要6，因为有很多人他也是嫌麻烦啊，我还要去。为什么？我干脆一拿就要直接挂了就好了，因为6块钱，钱就花一花了这样。是那个科鸟是原本就在海里面的吗？等一下再跟你们讲，等一下再跟你们讲那个科鸟。对，所以他们就会有这个东西，就偷工灾啊什么，就那个就出现，对，中科。然后呢，整个养科的过程中，他们最怕的是这个东西，这叫耳雷啊，耳雷啊，对。耳雷啊，那小小的，然后呢，我就听那个渔民在讲的时候啊，那渔民对这个东西真的是爱恨交加，你知道吗？也没有爱恨交加，就是对那个感情是很深的，因为你听他们在讲述这个东西在吃鹅啊的那个过程，你就会觉得说他们真的是渔民对他真的是有很深厚的情感，你知道吗？就是对他了解了，因为你想想看那个牡蛎，它其实它就是保护壳。那保护壳其实还蛮厚的，蛮硬的。那刮到人会流血的，会流血，很厚的。可是你看这么小小的一个小东西，有没有？那个牡蛎连那个鸟这么大只，它拿它都没办法，要啄都啄不开，有没有？你看这么小一颗小东西哦，那个牡蛎大概这么大，有没有？它这么小一个小东西就可以吃牡蛎耶，这真的是很神奇一件事。然后那个渔民就跟我说他怎么吃呢？它其实会有一个小小的嘴。它是单点突破，它就是小嘴附着在壳上面，然后那个小嘴就很利，它就在那慢慢挖，你知道吗？就慢慢挖，慢慢挖，就挖一个小洞，你知道吗？就跟我们在喝椰子水一样，挖一个小洞，然后树工就伸进去，就开始腐蚀它那个肉，然后就吸起来了，所以被这个鹅雷亚吃过了就空了。但是你也看不出哪里有问题，它就一个小洞进去了，对，所以真的很神奇。所以他每天，你看养鹅啊，他每天要去做就是什么，就顺着鹅雷啊，然后就拿起来看有鹅雷就把它剥掉它，每天要做的这个是他们的天敌，就这个东西。怎么会就是想说鹅雷亚的天敌？现在还讲不出来，搞不好你去看一看可以找到鹅雷亚天敌，那也就是很大的功德一件。然后刚才你在问说那个种苗哪边来的，就是其实它在那个水哦，在那个海水里面养一阵子的时候，其实有些人哦，有些那个生意人就比较那个比较会做生意啊，就头脑比较精的，他会把那个鹅啊调到淡水去养一阵，然后他们叫增肥，那增肥很快，真的很快，那就吸水，那就增。然后我那时候我第一次去问那个渔民的时候，就很有趣哦。我就问他说，因为我那时候在想说，他们常常有那个鹅欢娜来买，还蛮垄断的哦，就是你就是给固定几个鹅欢娜，那鹅欢娜那企业很嚣张，我就问他们说，那他来买的时候，那你大概1斤多少卖给他这样？他说他卖1斤就大概100块，100到120。那时候我问他说没有鹅欢娜，还会8红。那我说，那个鹅欢娜卖出去1斤多少？他说鹅欢娜没出去啊，1斤嘛才会100。我就以为我听错了，你知道吗？我以为他说，你说你卖给鹅欢娜100块，然后他卖出去也是100块。他说对啊，也是100块。我说为什么？我一定也很 confused， 对不对？然后他说，后来他就说，他说完了，他没等你料，他就去增肥啊，假醉。他说他们还有个术语，就是1斤鹅啊，也在讲10牛水，1斤是16两，然后它可以吃到10两水，所以你看那个利润很可怕啊，那利润10两的水是它的利润哦。10两除以16两，所以它的利润是超过一半，大概60%的利润。
那一开始那个他们卖鹅啊，是不是就可以先增肥了？没有，这都是行家，所以不要。所以像一般人，他要增肥有一个程序。他这个像我这边列出来的增肥，是他比较正常的是，他把整个鹅啊放在水里面，比较淡的水，让它去增肥。然后他另外我说的那个，他那个已经不要蒸了，那叫灌醉，你知道吗？那个欢啊，那个灌醉，那灌醉是怎样？你们去吃鹅啊的那个时候，其实你会看到，如果那个它没有包成一包，你去摸摸看那个鹅啊，它表面是不是有一层黏黏的东西？有没有黏黏的东西？他那个欢乐买回去之后，他要先把那个黏黏的东西洗掉，那个洗掉那个鹅啊就会吸水，它那个其实有点像它保护。所以你看像那个都市人哦，都市人就喜欢买那个，就是摸起来就，因为它那个黏液洗掉之后，你就觉得很干净，你就很干净，摸起来就它就很干净啊，所以都市人就很喜欢买那种鹅啊，而且那个吸完水之后，每一颗就看起来饱满又大颗，有没有？而且摸起来又干净，对不对？就买回去，因为一煮就变很小颗，因为水全部都跑出来了。对，可是你在那个七股那边买鹅啊的时候，他们通常你买到都是那一点，然后那种东西你大概这么大颗放在水里面煮出来就这么大颗，它没有吸水。对，所以它那个叫做灌具，所以你看他买100，他卖1斤还是100，但是他其实是卖的1斤就10两。对，它其实是很有利润的，对。但是当然后来就是我在想说，他那个渔民讲的还是一些特例，当然他有时候买进来还是很低价，卖去很高价，还是会有。我只是说，那时候我访问到一个很特例，他跟我讲这个状况，还蛮好玩的。然后刚刚就是你刚那个嘉荣刚说的那个，他科苗是怎么来的？你们有没有想过，你们吃鹅啊是吃它哪一个部位？你们吃这么多鹅啊，你们想问他吃哪个部位？我一直说鹅啊吧，还以为是它的肉，对不对？白白的是它的肉，不是它的肉，它的肉是在那个黑黑的地方。你们都没有想过它吃了什么地方？其实我们是吃它的生殖器，所以要么就是吃到它的精囊，要么就是吃到它的卵囊。所以是它的，所以为什么有些人会说你吃鹅啊，有些人是壮阳还是什么，就是这个原因哦。这是它的生殖器。然后最好笑的是，那你们吃鹅啊吃这么久，你们知道鹅啊还有分公的跟母的吗？没有分公和母的，真的有。你下次吃了看，拿起来看，它就有那个白色的部分，圆圆的，比较圆圆的，那个是母的。但是说拿起来看，它那个煮出来那个形状就有点像那个心形，像是鸡心的那个形，有点尖尖的，那是公的。这也是我问了一个渔民，然后那个渔民说他原本也不知道，他说我企鹅几细的，我们在这边鹅啊跟鹅湖刚跟他不稳，他也不知道，他是养了很久之后，突然有一次水师所的人去跟他说我想买你们的鹅啊这样子，因为我要做种苗，要去繁殖种苗，那他才去看，然后他就在过程中他就一直看他在剪，然后在看，然后在分。他说：“啊，你是在看啥尾啊？不是每一只都看起来都一样啊？他没有在分公的母的，我这是只要公的，我不要母的，真的就分。他说啊，那个他才跟我说，他这个跟我说，所以我觉得真实度应该是蛮有的，这是他跟我讲我才知道。所以我们是吃它的精囊跟卵的啊，所以他还有另外一个那个渔民，就是养鸽的最怕的是什么？叫他们有一个专门。”所以叫透散，就是它吐出来，那个吐出来之后，它就整个就瘦了。它原本是很肥的，因为它的精囊卵囊是很大的，然后它会有一个阴缘肌然后会吐出来，吐出来之后，那你不要看这么大颗，吐完之后一颗小的像一个黄豆这么大小都有可能，完全没有，它真的是血本无归。所以那为什么会有透散？其实这是生物的。它就是精囊跟卵囊，然后你想想看，它要在怎么样的方式下，就是生命哦，它会延续它后代的那种趋势，所以它的精囊跟卵囊在怎么样的状况之下，它把它吐出来，它最容易受精成功，然后受精完之后有没有
就成为科苗。那个科苗它附着在任何一个地方，它就可以长。你想想，你看它在水里面，然后挂，它吐出来，要怎么样的状况下，它是最容易可以两边吐出来的东西可以混在一起？风浪大的时候。所以风浪大，所以像人家它有一个俗语叫，就是高尾鹅阿伯，因为9月那时候，它可能很多那个东北季风刚开始在吹，有没有？然后它那个风浪很大的时候，那个鹅阿很重要，它可以感受到那个整个水波在变动。它水波如果在变动，风浪很大的时候，它就赶快吐出来，因为它就有点像搅拌机啊，对不对？那水很大，它就一吐出来，它是不是精囊跟那个精子跟卵子就很容易就搅拌，很容易就受精。所以这是它的一个生物的特性。所以它只要水波哇翻涌的时候，那个渔民就很紧张，尤其是台风。所以很多为什么说渔民那个养科的说那个台风来的时候要抢收，你们有时候听到会觉得很奇怪，那你那个台风来抢收什么？那个不是全部都浸在水里面，有什么好抢收的？对不对？又不是说那个农产品在上面，它抢收就是这个原因，因为台风来它就会整个翻腾，有没有？然后呢，整个那个就全部吐出来了，然后你就真的原本一个很大像一个铜钱那么大的那个鹅啊，马上一削就是像一个黄豆粒这么小。它这个是血本无归啊，那个完全是血本无归，比较透散，所以这就是它那个科苗，所以科苗是所有都会有，但只要有那个这样的一个行为，它就有科苗就顺着水流就会流到那个每个地方去，都可以着床。然后这个就是科寮，他们家科寮它临时搭建起来的，我们那时候去做，它就是在庆鹅啊，他们应该叫庆鹅啊，庆鹅啊，对。然后庆鹅啊，他们那个整个就是其实是比较临时工，然后其实他们在这边是一个很好的副业，他们弄上来之后，我一直在想，一直到现在好像还没有一个很好的那种加工厂的。就是可以帮他们去剥这个鹅啊卡，这都是要人力的，然后慢慢去剥，然后剥出来，它是专门的一个那个青蛙的一个工具。大概鹅啊就是这样的一个循环，然后它相关的一些人啊、事啊、地啊，然后它怎么样去做这些种苗啊什么，对。那鹅啊比起虱目鱼，因为它其实你可以看它整个那个养殖的过程当中。其实它比较不需要人力，所以相对来说，像那个虱目鱼在那个七浦那个地方，它比较会是一个组织在养，比较大的一个组织。好，那当然是我是说以前啊，那现在有那个电马达，那可能就是要打水也不用火计了，它直接电按下去就可以了。对，然后但是鹅啊，它一直以来都是比较是小的，就是单独的单的那个状况，所以其实七股我觉得是一个蛮有趣的一个渔村，就是说，当然也有那种比较大的那种就是企业化经营的东西，组织公司，然后也有这种小的，你就是你只要认真一点，你还是可以有一个谋生的一个方式。那我们刚才也有看到，这就是网格，这个网格就比较更单人了，它只要是插这样的一个方式，就是涨潮水从这边来，所以其实你看那个网格的方式，就是为什么我要那个放几个照片给你们看，就是说你到那个当地的时候，你就会知道看网格的方式，你就会知道它的水流，因为网格就是按照它的水流来，所以它一定是涨潮的时候是往这个方向，由右边到左边涨潮，然后退潮的时候鱼就会全部流水，然后最后集中在这个网里面，所以它是一个很好的指标。就是说，如果你到了一个不知道的一个地方，你看这个地方，你就会知道说它自然的。其实这也是你在做田野调查的时候要训练的一些那个思维啦。就是说，你要从很多地方去推断，就是说每个地方它设置的时候会设置在它的那个根据它的环境来设置。然后你以后看到这个东西，就知道说，那因为这个东西这样设，就有点像那个福尔摩斯一样，你知道，就从那个蛛丝马迹，你就会知道说它那个自然环境是怎么样运作的。
你们可以去找很多类似像芒格这种东西做你们那种基准点观察的基准点。对，然后这是一个芒格他在收的这个方式，就是他那个芒格有时候会很长，像这个会很长，因为你越长鱼游进去就越游不出来，那游出来之后他就那个他们叫那个当地人叫变芒格，对吧？变出来有没有？倒出来，所以他们叫变芒格。那今天也时间也大概差不多讲，大概快3个小时，就大概是那个前面潮汐啊那一页可以再讲，因为我刚刚那个 PV 有点问题，就是有那个地球、太阳。对，那这边潮汐就是因为渔民他其实所有的那个日常生活，他工作的周期跟习性都是要按照潮汐来看。那潮汐呢，并不是像我们之前说的那种你退潮跟那个涨潮是很固定的，然后它会有不同的，比如说像上弦月的时候，它这边所遇到的高潮跟低潮，其实它的那个涨退潮的那个不会那么明显。即便是退潮，它其实也是水退了一点点而已。那如果是像这样，因为它这样引力是加成的引力，所以它会把那个水吸得更高。那如果是这样的时候，我们的那个在这个点遇到的涨潮，它其实是最大潮。那如果是在这边遇到的低潮呢，它就会很低。所以那个当地渔民他们有时候他们好像是叫做打捞，就是干流，就整个都流干了的那个方式。然后他们就会发展出一些他们的那个当地的实验，就是很简单的实验，让你知道说什么时候是打捞，什么时候是大捞。然后就比如说他说春波春波当早，秋会波这样子，就表示春天跟秋天呢，它的那个来的时候的下午来的那个潮汐，就是那种大潮干潮。那冬天呢是早上会有这种大潮或干潮的那通常。